诸位同学，请看第四觉知。第四觉知，懈怠坠落，常行精进，破烦恼恶，摧伏四魔，出阴界狱。世尊在此地提醒我们，懈怠坠落，这一句话我们一定要好好的记住。堕落的第一个因素就是懈怠，所以佛在经论里面跟我们讲善根，世法里面善根有三条，叫三善根：无贪、无嗔、无痴。世间所有一切善法，从这三个根生出来。出世间菩萨善根呢，只有一个，精进。精进是菩萨唯一的善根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懈怠正好是精进的反面。所以懈怠堕落，精进就往上提升，这是一定的道理。懈怠跟精进都有正反两面，我们佛法里面讲啊，善恶两面。世间人啊，六道里面的众生，特别是三途的众生，他对于恶法了，他非常精进呐，真的是一点都不懈怠。但是对于善法呢，那他是完全疏忽了，懈怠了。所以佛菩萨圣贤人教导我们，我们对于一切善法要精进，对于一切恶法呢，我们要懈怠。什么是善法呢？道德、仁义，我们一定要勇猛精进去做。什么是道呢？道是自然的法则，自然的原理原则。凡是能随顺自然法则的，这叫行道啊！落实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，儒家讲的伦常大道啊！完全是随顺自然法则的。第一个是夫妇啊！那我们看看现实这个事情，夫妇之道没有了啊！你看看每个地方离婚率多高啊！夫妇之间有严重的矛盾啊，最常见的就是财产呢。先生的这个财产太太不知道，瞒着太太，太太的财产瞒着先生。个人都有隐私权呢，有隐私权呢，伦常大道就破坏了啊！这个隐私就是冲突啊！人与人之间，即使是夫妇
父子都不能够面对真诚，都是用的虚伪的心、隐瞒的心、欺诈的心。你说这个世间如何不遭劫难呢？劫难从哪里来的？从这个地方来的。所以我们今天很幸运的闻到佛法，佛教导我们，我们不但对于自己的亲人坦诚，我们对于一切人、一切众生，都是一颗真诚心来相待。真诚心随顺发性，随顺性德了，这个是走佛道，走菩萨道。如果舍弃了真诚，用虚伪的心面对一切人事物，这是邪道，这是恶道，这必定坠落。我们不能不知道所以什么叫道，什么叫德，一定要很清楚很明白。道我再说补充几句夫妇、父子、兄弟、君臣、朋友，就是人与人之间的关系，这正常关系叫大道知道这些关系，就知道自己应当要尽的义务我们的存心、存真心、真诚、清净、平等、正觉、慈悲我们的义务必须要尽到，在这个上面呢，要常心精进的义务那就是德了忠孝、仁义，不能不讲求，不能不认真努力，做出好榜样给社会大众去看呢。人不可以没有恩、没有义没有忠。什么叫忠呢？你看中国这个文字忠是忠心的心，没有偏、没有邪就叫忠。如果你有偏心，你有邪念，这个忠就没有了。忠是信德了。孝讲过很多，孝是宇宙人生刹土众生是一体，这是孝如果你还有对立，我跟人对立，我跟事对立我跟无对立，对立孝就没有了，这就失掉了。修养道德礼义廉耻都要从自己本身去做，不要去看别人。为什么呢？别人迷失了自信。像我们自己以前一样没有遇到佛法，没有亲近善知识，我们迷失自信了，我们确确实实是不忠不孝不仁不义无礼无信无廉无耻，我们确确实实是这个样子遇到佛法之后，遇到善知识，这才明白过来了，觉悟过来了重新做人。这一念回头，就得诸佛护念，就得龙天善神拥护果报，现前的果报，烦恼轻，智慧长这个时
自己本身啊内在的果报，外面能得到世间许许多多人的敬爱啊谢助啊，能到处受人欢迎，这是外面的果报啊。内外果报随着我们自己这个道德的增进，果报越来越殊胜，你自己能够体会得到。如果你还是继续懈怠坠落啊，在明文利养，在五欲六尘上去精进，道德仁义完全懈怠坠落了，你纵然现前得一点点啊享受，这个物质的享受，未来苦报啊不堪设想啊。这一桩事情啊我们要多想想啊，不能不觉悟。经文后半段啊，常行精进，后面四句是精进的效果，精进的利益。精进能破烦恼窝，精进能摧伏四魔，精进能超越三界六道轮回。那什么叫烦恼啊？我们一定要清楚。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烦恼是扰乱自己的身心，使自己身心得不到安宁，得不到平静。烦恼总共有三大类，第一类叫见思烦恼啊。为什么叫见思呢？见是见解，思是思想，你的见解思想错误了，从错误的想法看法了产生一切的不善，都称之为见思烦恼，所以它的范围就非常大了。那么见解的错误，第一个是身见啊，那身见我们说的白一点啊，说的粗一点，就是自私自利啊，自私自利是身见呐。啊，第二种错误的见解叫边见啊，这个边见用现在的话呢，就是对立啊，相对的，我跟人对立啊，善跟恶对立，真跟妄对立。甚至于大跟小对立，利跟害对立，长跟短对立，所有一切对立的这个见解，就是属于这一类的啊，是叫边界。第三种啊，这个错误的见解叫见取见。第四种叫戒取见，这两种呢，我们可以合起来讲，中国人讲的沉见啊，某人沉见很深呐。啊，沉见里面呢，分为两类，一类是因上的沉见，一类是果上的沉见。啊，这个戒取见呢，是属于果上的沉见，啊，果报上。戒取见是因上的成见啊，反正这些
因上跟果上成见都是错误的，啊，都不是正确的，啊，所以称之为这个见烦恼啊，不属于前面四条所有一切错误的见解，归纳为一类，邪见。啊，你的看法的错误的，不是正确的。所以思想上的这个错误也有五大类啊，这五大类是贪、嗔、痴、慢、疑。这个疑是对于圣贤人的教诲，他怀疑，他不能够相信，不能够接受。所以思想上的错误啊，有贪嗔痴慢疑五种啊。啊，见解上的错误啊，有身见、边见、见取见、戒取见、邪见，这总共十条，佛法里叫见思烦恼。只要这个十大类的烦恼你没有断干净，你就没有办法脱离六道轮回。为什么呢？六道轮回呀，就是见思烦恼变现出来的。啊，如果见思烦恼断了，这十大类的烦恼你没有了，这个六道轮回的现象也就没有了。因没有了，果当然就没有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在佛法称为啊，你证得阿罗汉果、辟支佛果啊，那么你超越了，不在六道里面了啊。那么在佛法里称为四圣法界的众生啊，这四圣就是声闻缘觉菩萨佛，你进入这个层次了。都要靠精进的，都要靠断烦恼啊！摧佛四魔，魔多啊，太多太多了，无量无边呐、啊。它可以分为四大类，第一类叫五阴魔啊，五阴。不在外面呢，是自己本身的。五阴讲的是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。啊，色是物质，我们的肉身，这是色身的。啊，这个身就是个魔障。啊，你看看，稍微不谨慎，就受风寒，就得病了。那你就得要受折磨之苦啊！佛在经上给我们讲的五阴之身啊，受是你的感受，你有苦乐忧喜舍的受啊，啊，想你有妄想啊，这个妄念。昼夜刹那都不停啊，这个妄想，那佛在大经上常常告诉我们，一切法从心想生的，那个想就是妄想啊，这一切法是六道轮回的一切法了，九法界的一切法了，是你妄想想来的变现出来的，本来没有啊啊，行。行是你前面啊，这个色受想刹那不住，这个叫行啊。识是阿赖耶识里头，你的造作会变成种子，
种子欲缘会起现行，这个就是说明因果转变，因果相续，因果循环，这是魔，折磨你身心，永远不能得清净，永远不能得安乐。第一类的魔要认识，是在自己。第二类呢，烦恼。前面跟诸位讲，烦恼有见思烦恼，有尘沙烦恼，有无明烦恼。这三大类的烦恼，我们现在通通都具足，而且是100%。啊，烦恼魔啊，啊，见思烦恼断了，你超越六道轮回了，你有没有得自在呢？当然，比六道的人来讲啊，啊，那你是得大自在啊。要比起佛菩萨呢，你还是不自在啊。为什么呢？你有尘沙烦恼，尘沙烦恼没断呐。啊，所以比诸佛菩萨了，你还是在受苦受难的。你还是被魔控制住啊，尘沙烦恼断了，超越十法界啊，这往生到一真法界，叫极乐世界啊，这个华藏世界。还有没有烦恼呢？有，还有无明烦恼没断啊。无明烦恼这是最轻的，最难断的，所以在一真法界里头还有41个位次啊。这41个位次从哪里来的呢？就41品无明来的。破一品无明，你的地位就上升一层啊，原教从初住菩萨啊，破一品无明了。二住菩萨破2品，三住菩萨破3品了，啊，十住菩萨了，那破10品了，啊，十住往上去呢，10行，啊，10回向，啊，第10回向呢，那破了30品了，啊，再往上去呢，这登地了，啊，初地菩萨到10地菩萨。十地法云地，那破40品无明了，还有一品，啊，那一品是等觉菩萨，等觉菩萨还有一品生相无明，这一品无明破净了，证得究竟圆满的佛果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烦恼断尽是什么人呢？佛断尽了。菩萨没有断尽啊，啊，菩萨等觉菩萨还有一品生相无明没断。这个理事我们都要清楚，学佛学什么？断烦恼啊，远离魔障啊，摧佛思魔啊。所以我们从远离见思尘沙无明，这是有次序的，有次第的，一步一步来做啊，是烦恼魔。第三个魔呢，死魔。死是魔者，我们想修行道业没有成就，寿命到了啊，这死了之后你就没办法精进了，你再投胎，纵然说你的善根深厚，你又得人生啊，你再能够继续努力修学，至少要耽误20年啊。换一句话说呢，
你的修行功夫中断20年呢，这个是折磨啊。那么我们想想，这20年再得人生，能不能遇到佛法？能不能遇到善知识？能不能真的借着前生呢，继续不断努力去做？难了，太难太难了。有些人一耽误，虽然得人生，他闻不到佛法，没有办法精进，往往一中断呢，就中断了好几生好几世啊，甚至于中断了，这佛经上讲多少个劫啊，开经记讲得好啊，百千万劫难遭遇啊，你这一生这个机会失掉了，下一次再遇到的时候百千万劫啊，这个是属于死魔啊。这三种魔都是属于本身的，都不是属于外面的。啊，外面只有一种天魔。啊，天魔是什么呢？外面五欲六尘的诱惑。那是属于天魔啊。啊，今天的天魔势力非常大了。啊，诱惑的力量强，为什么？没有人禁止。啊，在古时候帝王时代，帝王有使命，有责任保护一切众生的这个身心的安全啊，所以不利的那些诱惑啊，通通禁止啊。现在民主自由开放啊，财色名食的诱惑大量的在这个渲染啊，小孩从生下来一张开眼睛看到电视，就受这个天魔的诱惑，他怎么能够啊保护自己的心德？所以心德完全没有了，随着外面这个诱惑去走啊，这个样子才造成世界大灾难，才造成世界末日，才造成佛法里面讲的三灾八难啊！啊，所以我们一定要觉知，一定要觉悟，要真正在佛法上、道业上精进啊！要破烦恼，要摧伏四魔，真正有这个能力。不受外面境界诱惑，唯一的方法天天亲近佛菩萨，一步都不能够离开。佛菩萨在哪里？经教啊，天天多诵思维研究，落实在自己生活，落实在自己工作，落实在自己处事待人接物，这样才叫真精进，你才有能力断烦恼，有能力远离诱惑，超越六道轮回，求生净土。求生净土决定不是容易事情啊！往生净土的条件，信、愿、行，你做到了哪一条？啊，真正信佛了，你心里头不会产生一个恶念，你还有个恶念，不信佛了。真正愿同佛愿了，阿弥陀佛48愿，哪一愿是害人的？哪一愿是做出来是于人有不利的？没有啊！啊，我们的愿是不是跟阿弥陀佛的愿一样？行。阿弥陀佛48愿普度众生呢，那是心呐。啊，身与意三业都要做出最好的榜样，正确的榜样，
来教化众生，这是行啊。我们哪一个这三个字，哪一个字做到了？这三个字如果没有，你天天念阿弥陀佛，古人讲的一天念20万声佛号，喊破喉咙也枉然。如果信愿行具足了，你这一生念一句阿弥陀佛就够了。这是跟你讲真话了啊！往生西方的条件是信愿行三个字啊，具足信愿行，这个人就是阿弥陀佛的化身，就是阿弥陀佛的无形，他怎么会不往生啊？非常可惜，这些道理事实真相方法境界没有人给你讲清楚啊！古大德书里都讲得很清楚，你看不懂啊，你体会不到啊！啊，那是你的业障太重啊！啊，念念你的随身为业啊，所以这一生修行结果还是没有办法脱离三途六道，原因在此地。请看下一段经文，第五觉悟，欲痴生死。菩萨常念广学多闻，增长智慧，成就辩才，教化一切，悉以大乐。生死有两种，一种啊叫做分段生死，实在讲呢，我们用生灭这个名词，诸位更好懂，更容易明白。啊，生灭的现象，它是一段一段的。啊，譬如以我们人做一个比喻来说，人从出生到死亡。啊，我们叫它做一生，那么在佛法里面，这叫一个段落，啊，这种生死叫分段生死。而实实在在讲呢，这个分段呢，这是讲的很粗的相，啊，大家容易理解。如果细说呢，每一天确实是一个分段生死，你天天不一样啊，啊，晚上睡觉吧。人就等于死了，第二天早晨醒过来了，这是一段呢，这又活过来了，啊，那么今天决定不是明天，啊，这个如果主细细去思维，不难明了。而佛法里面讲的最微细的叫刹那生灭，那个是一般人真的很不容易体会到，叫愚痴。所以这个生死生灭的现象从哪里来的？从愚痴来的啊。那么第二种呢，佛给我们讲的这个生灭的现象啊，这是分段之外它有变异啊，变异呢也是一种生死的现象啊，变异就是你的境界提升啊。像我们做学生在学校念书啊，我们念一年级念完了，明年升二年级了，就升二年级了，就是一年级死了，二年级就生了啊。那么这个呢，这个属于变异，你产生变化了。那么在佛法里面，六道凡夫这两种生死都有。超越六道之后啊，分段生死没有了，只有变异生死。也就是说，证得阿罗汉果之后，没有分段生死了，只有变异生死。啊，那么他修行继续不断地往上提升。
这个现象呢，就是属于变异生死啊。你比如以《华严经》41位菩萨这个境界来说呢，初住菩萨，他有能力再破一品无明，他就升到二住了。升到二住，从初住变到二住，这叫变异。啊，二住变到三住，啊，这个41个位次都是属于变异，啊，没有分段生死。啊，那么这些现象呢，都离不开愚痴啊。愚痴是无明烦恼啊，所以在一真法界里面，41位菩萨他这个愚痴没断，所以他有变异生死啊。那么在九法界里面，特别是在六道里头，愚痴重啊，啊，不但有愚痴，从愚痴里面生尘沙烦恼，生见思烦恼，所以不但有变异生死，而且有分段生死，啊，这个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。诸佛菩萨出现在世间，大慈大悲帮助一切众生，啊，他帮的什么？无非是帮助众生解决生死问题而已，啊，生死是大苦啊。佛菩萨脱离生死了，不但分段生死他没有了，变异生死他也没有了，啊，自己成就之后才能成就一切众生，啊，佛菩萨为我们实现，教导我们菩萨常念，广学多闻，增长智慧，成就辩才。这是佛教导我们的。啊，怎样破除愚痴？啊，这个四句就非常重要了。啊，广学多闻。修学是有方法的，啊，这个方法说出来呀，好像跟广学多闻呢是恰恰相反，其实不然，它的确是相辅相成的，啊，它不相违背的。学习一定持，一门深入，常时熏修啊！啊，这是佛法里讲的。中国儒家教学，你看看，同盟啊，第一次接触的教材。三字经啊，三字经上就把学习的方法了说出来了，说教之道贵以专，你们想想那个专字啊，专就是佛法里面讲的一门深入，常时熏修，所以要从这个地方啊扎根呢，啊，那么现在人学习的呢，这个方法了，恰恰与这个原理相违背，180度的相违背。他一开始学什么都要学，啊，真的是旷学多闻。啊，结果学到最后的，最后他什么都不知道。现代人跟古人呢，真的想法看法不一样啊！啊，古人教学就像种树一样啊，先扎根呐、啊，
根扎下去之后，将来它自然会发芽、茁壮、开花结果。啊，那个枝叶茂盛，那就是光学多闻呐、啊。它有根，它有本呐、啊。现在人修学的，一下就要光学多闻，就要好看，啊，结果他的学问是，他学问没有根，没有本，所以我常常用啊花盆里的花来比喻，啊，很好看呢、啊，死的，几天就枯掉了，啊，就没有了。它不像中国古老教学方法是活的，啊，你从一个根本上下手，真正功夫到有一定的深度了，然后自自然然，触类旁通啊，啊，一接触它就明了了，那是广学的问题。所以佛法叫初学，一门深入。啊，现在人不肯学，啊，不能接受，所以我们现代这一代呀、啊，佛法里头没有人才呀、啊。啊，不是我们的禀赋不及古人，我们的禀赋至少跟古人是一样的，没有两样。那么我们的成就比不上古人。是我们学习的方法错误。啊，这个道理要懂。啊，古人学东西都是一门深入。啊，我往年学教跟李炳南老居士，李老居士特别强调这一点。如果我们不能接受，他就是说，你到别的地方去学。你不要到我这儿来，你要到我这个地方来，一定要听我的教导，要遵守我的方法。啊，我们一进佛门拜老师的时候，条件就谈妥。啊，一定要百分之百的服从。啊，阳奉阴违是决定不许可的。这咋跟呢？啊，你真正听话，真能接受，老师真的负责任，啊，真教你，啊，到什么时候才广修多闻呢？到你开悟了，啊，所以老师教导你，头一个是德行呢，持戒、修定呢。一门深入学一门东西，戒定慧三学都在一门上面。依照老师教导的方法是持戒，啊，这个整个的精神时间功力都用在这一部经上，这是修定啊。一门深入是修定啊。啊，你有戒有定呢、啊、自然开悟，开悟是智慧啊。你能够悟如啊。啊，然后将戒定慧三学落实在你日常生活当中，你就得受用了。啊，这个种学问叫实学，真实的学问，真正有用处，真正有受用啊。啊，什么时候到大彻大悟、明心见性了，这个时候就广学多闻了。啊，你六根所接触的境界就是广学啊。一接触就通达了，没有一样不通达了。啊，释迦牟尼佛
当年在世啊，讲经说法49年啊，后人集结成为经典，流传到中国来少分呐。那个时候交通不便呐，啊，所以精挑细选啊，选这些好东西带到中国来了。啊，次要再次要的，没有办法带不动啊，只有舍弃啊。啊，那么我们今天看到《大藏经》，分量还有这么多，精挑细选的。如果是把世尊当年49年所说的全部这个集结的经藏，我们最保守的估计，比我们现在大藏经要多10倍。最保守的估计啊，这么大的分量，龙树菩萨3个月就修完了，那叫广修多闻啊！我们一生的力量，100年的时间都学不完，人家3个月就学完了。什么原因呢？他有根啊！啊，真的是闻一知十啊，一闻千悟啊，所以3个月就毕业了。啊，龙树菩萨3个月能够学完全部大藏经，我们3个月也能学完全部大藏经。这些人是讲真的，一点都不假。啊，要怎样入佛境界？那佛所有的东西，你不全部都通了吗？重要是入佛境界。啊，你的心跟佛心一样，你的愿跟佛心、佛的愿一样，你的行跟佛的行一样，你的言语跟佛的言语有什么两样的？啊，一通一切都通了，事出世间法没有一样不通，这个方法妙绝了。诸佛菩萨亿万劫这种经验方法传授给我们，我们是依自己的妄想分别执着，不能接受，不能相信，这个责任要自己负啊！绝对不是佛菩萨不慈悲呀、啊，不是善知识啊，令法了啊！真正的善知识，真正这个觉悟的人，对一切众生平等的，叫和盘托出，我有多少，通通都托了给你呀、啊，那你不能接受，那就没法子了啊！所以，总的纲领、总的原则，因戒得定，因定开慧。所以，你要不守法啊，守法就是持戒。啊，你不遵守这个法则，啊，你不去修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，啊，这通通都是属于定慧呀。你怎么会开悟？啊，你怎么能增长智慧？智慧增长，辩才就成就了。辩才绝对不是自利的，是利他的。啊，自利的就是广学多闻，增长智慧，就是两句。广学多闻，决定从戒定慧，离开戒定慧，那不是佛法。啊，佛法是觉悟之法了，不是佛法，那就是迷惑颠倒的法，不是觉悟的法了。这个道理要懂啊。所以我常常勉励同学，在家同学学佛，如果你十善五戒做不到，你不是真的佛弟子，你是假的。
啊，出家佛弟子，如果连沙弥略仪这个十戒二十四门威仪做不到，你不是真的出家人，不是真的出家人，你就破坏佛教形象。啊，那么在家佛弟子也如一时一佛如是啊，你十善五戒做不到的话，你不是在家佛弟子啊，你破坏在家佛弟子的形象。所以从前我在台中，李老师常讲，我在那里住了十年，至少听他讲一两百遍，印象很深呐。啊，他老人家讲真话了，不讲客气话了。啊，学佛学佛念佛人，真正将来能往生的，一万个人当中，他说只有两三个。古大德讲这个法门，万修万人去，为什么一万人往生只能剩两三个？那两三个是信愿行统统具足，心是佛心，愿是佛愿，行是佛行，他能往生哪？啊，那么其他的9990多个。心不是佛心，还是烦恼习气；愿不是佛愿，还是搞自私自利、名闻利养、贪嗔痴慢。啊，行不是佛心，所以天天念佛，真的是古德所讲的“喊破喉咙也枉然”。啊，我们今天。了解这个社会现前的现象，要求自己，不要求别人。啊，要求别人是决定错误。啊，一定回过头来要求自己，成就自己。啊，自己成就了，一切众生都成就了。啊，自己得度了，一切众生当然得度。所以菩萨成佛，他看大地一切众生同成佛道，这句话你不入境界你很难理解，入境界你就明白了。所以孟夫子说得好啊，反求诸己，这圣贤人讲的话没错啊。无论是顺境逆境，善缘恶缘，我们六根接触，回过头来要反求诸己。啊，善法要认真学习保持，恶法要断绝要改进，成就自己的德行。戒律是德行啊。成就自己的定功，成就自己的智慧，然后自自然然就能够教化一切众生。这个一切呢，通常我们都是讲九法界众生啊，不仅仅是讲到人道啊，九法界都包括在其中。只要你有智慧，你有辩才，佛菩萨是以度化一切众生为事业，教化首先要成就自己。你看释迦牟尼佛为我们做的榜样啊，他自己修行成道正果，然后才出来教学。这是我们常讲啊，
自己先做到了，然后再教别人，这是圣人啊，他做到了，他成就了。那么佛的学生没有例外的，如果没有证到真实菩萨的果位啊，菩萨有两类，一类叫全教菩萨，一类叫实教菩萨，就是真实。实教菩萨是破一片无明，见一分真性啊，这个时候可以离开老师去教化一方了。如果还没有明心见性，他只能够守在老师的身边，接受老师的教诲啊，也就是像学校的学生，他没有毕业啊，佛法菩萨毕业了是以明心见性啊，没有明心见性他没有毕业，那只有跟着老师你就不会走错路。如果不跟老师也要学菩萨出去教化众生，那是非常危险的道路啊。为什么呢？你自己造业受报，那没话说，你自作自受啊。你要是把别人也引导向错误的道路上去了，造作罪业了，这个罪过不得了啊！啊，佛法里就常讲啊，一盲一盲啊，相入入火坑呐！啊，你自己没有道眼呐，没有觉悟啊，你在引导一批众生跟着你一起堕落，这个果报严重了。自己堕落果报不严重啊，你把误导别人呢，这个果报比什么都严重啊。所以古德常讲，地狱门前僧道多，那个僧道包括在家佛弟子啊。你不去引导别人，你没有这个过失，你引导别人，你要担负这个因果责任啊。所以一定要自己成就才能够出去教学。我早年在台中，李老师限定啊，没有满40岁不能够出去教化众生。这是说什么？你在老师面前学习已经有一点成就了，现在成就啊标准降低了，不像从前，从前是明心见性，现在的标准呢是你有能力辨别是非邪正，真妄，有能力辨别这些，你就可以离开老师了啊，你不至于走错路啊。没有能力辨别邪正，没有能力辨别是非真妄，你决定不能离开老师，离开老师决定堕落啊。这个道理我们也不能不懂得。这个大乐就是破迷开悟啊，离烦恼，离生死，离轮回啊。那要说到具体的呢，这真正的得生西方极乐世界，这是真正的大乐。习是平等啊，这个里头决定没有感情用事，对待一切众生以平等心、清净心帮助众生呢，离苦得乐。